我现在想想就觉得可怕。本来今天大晴天，我开开心心的出来露营，白天阳光暖暖的照着，我找了一块稍微平坦的地方，开始了我的搭建。一切都和往常一样。我看了天气预报，明天上午有小雨。谁能想到，到了夜里，这天气就跟翻水似的，突然就开始下暴雪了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一起来观看小团子沉浸式露营。出这不易，希望大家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在评论区留下您的声音吧。